我求求各位帮助我们缩小航空城范围，剔除征收，还我土地权益。把这些失去的老百姓，你把他赶到哪里去？打倒土地家门。很辛苦的，才能盖一栋房子，还被征收。8月20号，周三晚间10点，公共电视独立特派员吴毅上青天。